那谁呀？我一直在找那个呢，狗眼迷惑客。放错了，不好意思啊，怎么串到山东台去了？咱们是正经的评测哈。今天咱们就来玩这个月刚刚发售的 SHF 鹰眼乔拉克尔迷惑客。可能很多朋友和我一样好奇啊，怎么会冷不丁的出了最近都没怎么登场的鹰眼呢？其实上个月秋叶原举办的造型王顶上决战就展出过，怀疑是喜欢鹰眼的大佬已经捏好了，那就干脆直接做成产品推出吧。这次我没有预定啊，但看现货价已经560了，具体多少弹幕可以发一下，反正我是599包邮吃现，不知道是因为素质堪忧还是最近玩具都跳水啊，反正能好价买到的话我就拍手称快。那具体是怎么回事呢？赶紧来开箱看一看吧。黑刀叶竟然单独给了一层塑封啊，这牌面拉满了呀！而且鹰眼背后装刀的部分也是直接做死的造型件，刀和人密不可分啊！把帽子取下来，然后把刀给插进去，否则刀会干涉到帽子。OK， 那么整体的造型就是这样啊，各位觉得如何呢？只能说不愧是造型王出来的作品啊，整体的神韵是拿捏得非常好的。作为一个可动的玩具来说，这个细节的精细度让我想起了一些良心的 Figma， 涂装确实不多啊，但每一个细节的点缀，像是腰带的涂装、手臂的阴刻花纹、腹肌的处理，甚至是衣领上的花纹，都把整体衬得很好。再搭配上一层简单的消光，质感也算是上乘。而且这次的作品重点应该是关节的切割，就这么一挡眼看过去，除了胸腰间断层明显外，很多关节的一体性都非常的不错，尤其是脖子这里的隐藏，把锁骨故意抬高，于是就看不太出关节。同样腰的下段也是埋在了腰带的下方，同样的设计还有靴子的绑腿部分和裤腿的褶皱刻画，而这次的膝盖在站姿下更是把切割感做到了最小。另外从后方看又被100大面积的盖了过去，就可以少暴露很多东西，虽然看起来比较素啊，但一体性很强。还有黑刀叶作为点缀，当然我上述说的全部都仅限于这个站姿，毕竟这是鹰眼最经典的动作，这家伙的动态是真的很少，甚至连招式名都没有啊，要么就只能说明他的攻击全都是平 A 平 A 还是平 A。而且他的这身造型，海贼王连载了那么多年，这家伙竟然连衣服都没有换过啊！虽然这么说也不太对，在阴森岛上的时候还是有过这个白衬衫加油头的造型的，而这次戴哥还真就给了你这个还原的发型，简单的插拔替换就可以了。但问题是他穿的这身衣服又不戴帽子的造型，我是真的没有什么印象的。只看头部部分的话，感觉还是挺还原，挺有感觉的。但要是连着衣服一起看的话，帅是挺帅了，就是有种与印象相违背的违和感。可能看了他那么多年啊，已经形成了刻板印象了，还是戴上帽子更合适点，配合上这张嘴脸、严肃脸、邪笑脸以及皱眉脸这4个面雕，海贼线一贯的神韵还原的不错，就是细看的话还是有些许的崩，不过都是在我可接受的范围内。这个帽子、这个衣服、这万年不变的造型，就和鹰眼这个角色万年不变的定位一样。我本来也确实想拍一期鹰眼的人物志，但它相关的剧情量根本就写不了多少脚本。这个人物从一开始登场就是经典的工具人，作为海贼世界剑术的天花板，它存在的唯一目的就是为了被索隆超越。只不过鹰眼刚出场啊，就已经是经典了。俺はお前に出会うために海に出た。何を目指す？最強。愚かな。暇なんだろ。勝負しようぜ。哀れなり弱き者よ。一発の剣士であれば、剣を交えるまでもなく、俺とお主の力の差を見抜けよ。この俺に歯を突き立てるのは、己の勇気か、はたまた無知なるゆえか。俺の野望ゆえ。そして、親友との約束のためだ。おい、何のつもりだそりゃ。俺はウサギを狩るのに全力を出すバカな獣とは違う。あいにくこれ以下の刃物は持ち合わせていないの。人をバカにすんのも大概にしろ。死んで後悔すんじゃねえぞ鬼。動かねえ。煮切った奴らいねえこの技を。こんなおもちゃみてえなもんで。そんなわけねえ。こんなに遠いわけがねえ。何を背負う。強さの果てに何を望む。弱き者よ。そりゃあ。いいね。世界一の剣豪か。海賊王の仲間ならそれぐらいになってくれないと俺が困る。キャリー。
このまま心臓を貫かれたいか。なぜ引かん。俺にもわからねえんだがよ。ここを一歩でも引いちまったら、なんか大事な今までの誓いとか約束とか、いろんなもんがへし折れて、もう二度とこの場所に帰ってこれねえような気がする。敗北より死を取るか。小僧、名乗ってみよう。ロロノア・ゾロ。覚えておく。久しく見ぬ強き者よ。そして、剣士たる礼儀をもって世界最強のこの黒刀で沈めてやる。三刀流奥義。完全世界。負けた。これが世界最強の力か。何を？背中の傷は剣士の恥だ。見事。不知道各位觉得我这个小剧场还原的怎么样？不过这次鹰眼可不只是能还原到这里哦，玩具里还附带了2个面雕。首先当然是路飞的这个吐舌脸。小僧、貴様は何を目指す？海賊王。険しき道ぞ、この俺を超えることよりもな。知らねえよ。これからなるんだから。当然了，既然连路飞的这个面雕都有了，那么索隆的经典表情更是不会缺席了。俺はもう二度と負けねえから。あいつに勝って大剣豪になる日まで絶対にもう俺は負けねえ。文句あるか？海賊王。除了2个重量级的面雕外，其他的配件自然也是很丰富的。手型方面就给了一对抱胸用的手，一对五指张开手，一对空心握持手和一对握拳手，以及一个抱手的一体造型手，最后还有这个经典拿玩具刀的手型，和刀做成了一体了，给的不仅丰富啊，细节也做得很好。而黑刀叶的造型细节也是不遑多让的，尤其是握把的果部和剑柄的部分，涂装非常的漂亮。但是这个剑刃啊，为什么用个黑塑料的成型色啊？最起码给个黑铁色的涂装啊，这里超级差评。握持的方法倒是非常简单，拔下末端的造型键，把握持手套进去就 OK 了。不知道有没有细心的观众发现，小剧场里我安排了这个索隆的定格动画，但鹰眼来回就这么一个抬头，倒真不是我不想拍啊，实在是因为这个鹰眼除了造型做的不错之外，这个可动设计和把玩体验简直是稀烂。下面就来带大家仔细的看一看。脖子是双段的球冠，可以做向前伸脖子的动作。低头能到45度以上，但会回弹，实际大概30度。抬头就比较难受了，衣领很硬，所以最大也就是30度左右。左右的侧摆倒是很不错，30度左右是没有问题的。360度的转头当然也没有问题。十字架小刀挂坠也是直接挂在脖子上的。大臂根部虽然做了前后的活动关节，但这个实际的范围非常的拉垮，几乎不到15度，这就导致手臂的前后伸虽然有，但并不多。这个造型也很割裂啊。另外这个大臂有一定的螃蟹手，干涉原因实在没有办法能向内打到垂直，会有一段回弹，不过大臂的平台倒是能远超90度的。然而这个关节又完全做不了360度的大风车，到了上抬90度的时候也是没法垂直的，用力的话就会掉键，只能是大概掰成这个样子了，所以我实在没法说它能正常360度大风车。大臂根部360度平转倒是正常，但是这个90度的曲轴也太离谱了，这到底是哪个大哥想出来的关节设计啊？反而是腕部能做上下60度的翻折，腰部倒是扳回一城，看着这腹肌想着会比较僵硬啊，但弯腰非常的优秀，做到了超过45度，非常的给力。挺胸因为后披风的干涉啊，只能是把腰部挺直，再进一步向后去折的话就做不到了。左右的侧摆幅度也是非常给力的，这个幅度也是已经超过45度，接近60度了，两段胸腰都有弯折。最后转腰左右90度当然也是没有问题的，上下的两段当然也都能转。另外后腰的这个下摆也是分为3段，都是一个独立转轮关节连接，抬起幅度60度以上也算是够用了。不过这个腿部可动就很拉垮了，前踢竟然到不了90度，差了10度多一点，用力掰还会把腿掰掉。反而后踢没啥限制啊，60度以上轻轻松松。侧踢当然也是到不了90度的，也就75度左右。还好大腿根部360度平转没有问题。这个屈膝也是啊，一眼就知道做得很烂，100度多一点，还好膝盖的填充比较饱满。
靴子的上段倒是做了平转的关节，主要是为了摆两腿交叉的 pose 能把鞋的位置摆正，左右都能转90度，上下垫脚和向上抬脚都能超过60度，这里做得很不错。脚尖前端可以独立上抬45度，不过接地就没有那么好了，向内的话大概只有45度左右，主要是这个斜插结构的左右平转范围不够啊。另外向外的接地当然也就更差了，不过这里的可动也不怎么用。这可动看完不知道大伙能给打几分？说真的 ，pose 是真的难摆啊，帽子还老是掉。这次玩的是真的有点累，直接回合封存吧。其实鹰眼这个角色啊，虽然登场不多，但尾田还是会时不时把他拉出来，给他做一下版本的更新。但碍于每次版本战力上限已定，导致鹰眼一下又是试探白胡子被钻石乔兹弹开，一下又跟花剑比斯塔打得有来有回，其战力也成了大家津津乐道的谈资。然而作为事实上最强的剑客，每次版本更新他都会自动向上绑定，目前更是已经绑定到了悬赏金高于部分4皇了。作为索隆的引路人，虽然这种认可强者培养他打败自己的情节很老套，但索隆和鹰眼的性格都很讨喜，实力又强又很帅，两人的人气自然也就很高。甚至我觉得以后鹰眼都不需要有太多的剧情展开，就这样被索隆击败，也足够在海迷们心中留下深刻印象了。不需要回忆杀来画蛇添足，但如果真有剧情要展开的那天，那咱们再来详细的做一期人物志。好的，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长视频制作不易，记得点赞投币1键3连，咱们下期再见。